平安，欢迎收听迦南之声，我是刘应叶牧师。11月11日，以敬畏的心面对灾难。以西结书26章1到21节。今天我们要读的经句是在新约马可福音13章30到33节。耶稣说：我实在告诉你们，这世代还没有过去，这些事都要成就。天地要废去，我的话却不能废去。你们要谨慎，警醒祈祷，因为你们不晓得那日期几时来到。怎么样的日期是耶稣这么关心我们呢？他希望我们是用警醒的态度。这日期看起来是指向那灾难的日期。我们看到以西结，他被呼召他的耶和华神来去说一些对当时候的人的一些告诫，甚至传达上帝的心意。今天来到的章节不只是指对以色列的人民来讲，更甚至于已经开始对他周遭的国家地区来讲。我们看到耶和华神，他是神，他统管万有，所以我们必须面对这一位神是我们生命中一切的这一些不合神心意的。今天的这个章节更是我们看到这一个地区跟国家，他们非常骄傲，看到以色列人民所发生的这些灾害灾难，他们就幸灾乐祸。那这是神所不喜悦的。神也要对这个地方叫做推罗，要发出预言，而且神对推罗用了3章，就是从今天开始，我们连续3天，我们会来看这位神他对这个城市的审判。我们来看推罗呢，他呢自己居，他比神还厉害。为什么？我们看到这个推罗他其实贸易做很多，可是呢越有钱呢，那强暴的事情就更多了。因为许多的不公平不公义的事情发生在这个地方。而以西结呢他被掳到巴比伦的第11年，耶路撒冷快要被毁，那么神有临到话语在以西结那他就很像那个战地的这个记者，他报道了很多的事情他一说，人子因推罗向耶路撒冷说那做众人之门的已经迫害，向我开放，他既变为荒场，我必丰盛。哇，推罗是一个历史上很有名的港口，他看到以色列人民耶路撒冷变成荒场，他竟然非常的幸灾乐祸，因为他要知道他有机会要赢过耶路撒冷了。亲爱的大家，我想我们的主透过经文，今天我们仍然可以看得见这些话语，不是只有对当时候的人说，而是对我们今天此时此刻双112021 11月11号，我们呢，我们对于神的事情，神在管教某一个地区或某一个人的时候，我们是抱持的怎么样的态度，那是很重要的哦。我们看到幸灾乐祸，主必要审判。因为推罗它是在一个很特别的地方它其实在今天的黎巴嫩的境内，离这个以色列的边界大概只有50多公里很特别，是它建立在一块大磐石上，所以推罗的意思是岩石，它是由2个城所组成的。那么一个是在这个城的这个磐石上，一个呢建立在靠近内陆的地方，在磐石上的城建了很坚固的城墙跟城楼。那这是推罗他最以为骄傲，他觉得最强的，我最强的地方。但是这位神呢，他却
今天说他要破坏这一些哈。怎么说呢？他说我也要刮尽尘土，使它成为净光的磐石。就是推罗引以为傲的磐石，有一天要成为净光的磐石。我们的主真的是要我们学习他的样式他的心意是爱跟公义跟全能，所以那些骄傲自恃的必定会被拆毁。我们看到第7节到14节持续要来讲推罗的结果。其实我们从历史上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推罗城它最后其实是被希腊的亚历山大所毁灭，在主前332年的时候那么亚历山大来这个推毁来攻击推罗的时候，这个岛屿是非常艰辛的，因为我们刚刚看到它是这个是一个磐石那我们在海上是没有办法建立任何可以抛石头的器具去攻击这个城墙的，所以呢这亚历山大的这一些他的士兵他们想了一个办法，就是他们跨好在约半里的时候呢，他们呢做了一件历史上大家匪夷所思的事，他就是把旧的城邑所有的这个石头木头全部抛在海中，而堆叠了一条路然后将兵丁和攻城的武器推到推罗城的前面，而推罗的城墙因为这样就被毁。亚历山大的军兵入城毁灭所有的军民，剩下的全部都被卖为奴隶。其实这应验了今天这个章节12节所说的，主说我必使你成为净光的磐石，做晒网的地方，你不得再被建造，因为这是主耶和华所说的。推罗不再被纪念，持续15到21这样讲。主说我必叫你令人惊恐，不再存留于世，人虽寻找你，却永远不见。亲爱弟兄姐妹，看起来这是对那时候推罗，如果他们听得见神的预告，在那日，而神不要我们只是听到别人被惩罚遭遇这些灾难，神其实要我们去想神何以要这样做。我们呢？我们有注意到神的公义吗？我们千万不要用我们所自以为是的这个优势去强压别人，因为神是公义，他要我们行公义，好怜悯，存谦卑的心，与主同行。我们面对灾难时，我们的态度是什么？灾难，上帝透过灾难要教我们什么事呢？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上主，恳求你帮助我们，无论在什么位置上，都能学习谦卑，不要骄傲自大，免得我们得罪你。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音乐牧师祝福您，愿我们今天活出敬畏体贴上帝的心，尊主为大的生命跟生活。我们明天见。